因为拿手杖是我们这次纪录片关键的发起人，他是冠联。四个伙伴一路相互扶持，即便双眼看不见，但他们还是成功用九天的时间完成了环台计划。因为我们现在的科技太发达了，让我们都有辅具可以来上网去 Google。譬如说，我明天要去云林，那我可以上网去先找好云林要住宿跟搭乘的那个火车要到哪一站下车，然后转乘计程车到饭店，然后隔天再从饭店坐到那个我要按摩的社福机构。这些其实事前我们都可以透过网络去完成。这位是环台计划的发起人卢冠良，从小就两眼全盲及重听，虽然感官受到限制，但是他的心可没因此而封闭，甚至比很多明眼人士更加宽阔。曾经两次独自环台，今年更是带了三位伙伴结伴环岛，相当不容易。我很多时候我不会先事先安排太多的那个预设太多的那个后来会发生的事情，因为我觉得有时候让自己冒险一下也不是一件坏事。他就是用自己的应该是力量，然后也是想要回馈这个社会。曾经和卢冠良接触，也被他勇敢坚毅的故事打动。环岛成功分享茶会的这天，市长林佳龙也亲自到场祝贺，并且鼓励他们成为社会企业，一来帮忙行销庇护产品有所收入，英语的部分还能用来帮助更多人。冠良他们本身其实就可以帮全台湾的这些身障朋友来行销。那除了之外，他们也会按摩。那如果说有一些企业呢，他们想要让劳工接受按摩，那也可以跟他们预约，然后他们就会想说，我去环岛的过程当中，我有几个地方我可以有工作，这样也可以减轻他们的支出跟家里的一个经济的负担。身障朋友缺少的就是探索世界的机会，那我觉得先从台湾来探索，我觉得是一件最很棒的一件事情。为了鼓励更多身障朋友，台湾青年基金会也筹拍黑暗中上路视障环岛纪录片，但是因为经费有限，台中民泰狮子会也号召会员集资20万元，市长林佳龙也捐助1万元，希望带头抛砖引玉，协助影片拍摄成功，也呼吁各界一同来关注视障者议题。九军台中采访报道。